四殿下，我们已经派出了所有的探子，可还是没有荣景和云郡主的下落。那就继续找，翻遍整个天圣也要见到人。是。小丫头，你到底在哪儿？你回来了。父皇身体未愈，朝中仍有事务需要处理，还望公主见谅。我们已经成亲了，你为何叫我公主？我们虽有夫妻之名，却无夫妻之实。你就这么厌恶我吗？你这么厌恶我，当初为什么要允下这门亲事？我并不厌恶你。那是为何？叶倩，我今天很疲惫，我们改天再聊这些事情好吗？叶清然，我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你告诉我，我可以改；不喜欢我的地方，告诉我，我也可以改。但请你不要这么冷漠地对待我。相思若太嚣张，一念终成过往。即使情缘未留一缕香，谁的笑容泛黄，让人断肠。此时一别，余生两茫茫。为什么？为什么现在会变成这样？我越想靠近他，他却越想把我推开，让我觉得我就像是他的一个负担。清然，我为了你，千里迢迢来到这个陌生的地方，放下了我的家人，我曾经熟悉的一切，只愿你真心爱我。无论什么样的委屈，我都愿意接受。可是为什么？为什么现在我连我错在哪儿都不知道？越是不忘的人最绝望，一掷今生也难再成双，且把红尘就此埋葬。殿下，这里有一封密信。今夜戌时，臣将带郡主前往拜访，望殿下不忘当日之托。景。玉，慢点儿。你什么时候来接我啊？明日此时，我来接你。我们走。是。驾，驾。小丫头，我帮你救出了荣景，你去哪儿也不说一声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？我四处找你。好啦，对不起啦，
说到这儿，我还一直没来得及当面跟你说一声谢谢呢，而且也没能参加你的婚礼，你不会怪我吧？没想到我们昔日的混世小魔王现在也娶妻成家了。不过呢，没有看到你穿新郎喜服的样子，还挺遗憾的。丫头，你就别笑话我了。我哪是笑话你啊？我恭喜你还来不及呢。长大成人，有很多的身不由己。我宁愿回到我们小时候，无忧无虑的日子，亦无需背负责任。说什么呢？新婚燕尔，就算是责任，那也是甜蜜的责任，懂吗？哎，新娘子呢？她应该在房里。我去找她。叶倩，月姐姐，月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段时间你去哪里了？想死我了！你这新婚燕尔的，还有时间想我啊？当然想了。我在天上有没有什么朋友？成婚之后，也没有个人陪我好好说说话、聊聊天。哎，是不是清冉欺负你了？你告诉我，我替你去收拾他。没有，他对我挺好的。对了，月姐姐，你饿不饿？我去给你准备点糕点。啊，好。什么人？跑住！三殿下不如等等秦玉宁消息，再进宫营救萧妃和冷王爷。秦玉宁虚有其表，风花雪月还行，论起家国大事，他的话本王一个字也不会听信。可是要进宫，还是要秦玉宁相助。这个我自然清楚。走，去会一会我们的盟友。景世子以兰花作为信号，引我等现身，可是为了令弟备秦一事。不错。在下需要三殿下的兵马相助。我的兵马一直在城外，父皇如今对我也有所防范，如何合作？殿下的兵马当真都在城外。如今皇上的注意力都在围剿齐国余孽上，宫中的守卫自然是最薄弱的。我想殿下你不会错过如此良机吧？哦。景世子是又要与我作对了？殿下和我并无仇怨。之前殿下想杀我，不过是想为凤凰关之事找个顶罪之人。可现在我已是逆犯，而殿下你呢？你当真从此事中全身而退？我想殿下是聪明人。这是三殿下在凤凰关私购兵器军火的账目，全部记录于此。不过殿下请放心，我本无意朝堂争斗，你只需要在进宫时烧我一场，待我救出风儿就好。仅仅是这些东西，恐怕还打动不了我。殿下还想要什么？若我没记错，当年父皇曾让景世子代批过不少朱批。想来父皇的笔记，全天圣只有景世子能模仿的丝毫不差，无人能辨其真假。不行，我要见皇上，我要跟他解释清楚，叶天赐的事情是我干的，跟依儿没关系。我要见皇上，我要见皇上！难道你现在还看不出来吗？
皇上心里根本就没有三殿下，在他的心里，真正的太子只有叶清然。在他的眼里，只有那个贱人。皇上，毒杀太子的事和义儿无关，和义儿无关呢。那你告诉朕，冷贵妃无子无女，害太子，对她有何好处？她现在无子，不代表以后无子啊。朕就告诉你。冷贵妃这一生都不会有所出，况且以冷家的势力，朕怎么会让她有所出？朕说的都是实情。你也知道？她当然知道，还多亏了她呢。她在冷贵妃身边安排了人。帮着隐瞒，冷贵妃至死都不知道真相，她还一直在竭力争宠。你为了助义儿，也是竭尽所能了。皇上，义儿他为您镇守边疆多年，难道还不足以证明他的孝心吗？你是他的母妃，你觉得他对朕是孝心吗？皇上，算我求求你了，你看在我们夫妻多年的份上，放过义儿吧。夫妻这么多年，在你心里面真正的男人是朕吗？皇上，这么多年我对您一心不二，怎么会与别人私相授受？奸夫、淫妇，朕是傻子吗？啊！你们真的以为会瞒天过海吗？啊！朕没有杀你，是因为念在多年的夫妻情分上。是我倾慕于萧妃，与娘娘无关。那就是朕横刀夺爱了。朕就成全了你们。皇上，你不是想知道真相吗？我告诉你，这么多年，我对你的心从未变过。我一直在等，我等啊，等啊，我就盼着有一天，你能挪一点心思，哪怕是一点点给我，我都觉得死而无憾。可是您的眼里，您的心里，都只有那个贱人。您觉得她不争、不强，只会默默地守在您身边。这样的女人，你觉得是真心待你？皇上，对自己的爱人三心二意还不抱怨含恨的女人，你觉得她是爱你吗？至少她能耐得住寂寞。
你不行。这深宫里耐得住寂寞的女人太多了，有哪个不是被逼的？我就是不愿意做行尸走肉，我要争宠，我要生下皇子，我要当太后。我只有这样，我死后才能堂堂正正的和您同官同学，才能做您的妻啊！你呀，你太贪了，你没有错，但正是因为你过度的贪念，才得不到朕的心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！王爷。娘娘，是我连累了你。不过，这辈子我能遇见你，我死而无憾，好好活下去。三殿下一定会回来救你。虽然这辈子不能与你同官同学，成不了你的夫君，但是能在你的面前死去，我我这一辈子在这宫位里凄惨无依，攀附无望，盼而不归，如今落得这般下场，既然陛下容不下我便应了旨意。皇上，哇，你的婚房好漂亮啊！玉姐姐，你吃点这些点心吧，都是我特意寻来的。叶倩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我能有什么事啊？我在这个府里吃得好，住得好，用得好。真的吗？我怎么觉得你好像有点不开心啊？
哎呀，你现在终于如愿以偿的嫁给你的太阳神了，应该快乐才对啊。从前我总觉得，跟他在一起，只要看着他，我就会觉得很快乐。现在我不知道是不是变得太贪心了，想要的太多了，就没那么容易快乐了。我给你分析一下，两个相互喜欢的人呢，就会容易渴求更多，想整日黏在一起。可是当你们真的形影不离了，又会觉得需要一点空间。所以啊，你要有什么一定要跟清然讲，毕竟他可是你的丈夫，也是你在天上唯一的亲人啊。好了，叶姐姐，不说这些了，要不今晚你留下来吧，我有好多悄悄话想跟你讲。好啊，没问题，就是不知道清染会不会怪我。当然不会了。这老了，地下的人难免会动心思。朕公病时，皇后衣不解带，日夜侍奉。患难之时，唯见皇后真情袒露啊！陛下，切莫作此悲观之言呐。在臣妾心中，陛下仍然是英姿勃发、春秋鼎盛，乃是天下第一睿智圣明的大丈夫。臣妾仰慕陛下至今，且有幸能侍奉在侧，还能得到陛下如此爱宠，今生无憾了。来，陛下喝药。朕想起当年，亲率10万大军，四处征伐，平定天下大乱，何其强盛！朕治下数年，百姓安居，军民和乐，国力强盛，九州四海，何人能及？陛下，德君如此，乃百姓之福，社稷之幸。来，与朕共饮一杯。陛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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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人呐！不用。陛下，你要保重龙体啊！就让朕任性这一回吧。朕知道自己时日无多了。朕多么还想让皇后在朕的身边，提醒朕，建议朕，哪怕是责怪朕。有皇后，此生无憾。来，陛下。来，
莫阁众人愿誓死追随景世子。玉阁主，你也要注意安全。倘若我失败了，不必为我复仇。你带领莫阁上下，远离天圣，重新生活吧。我已经想过了，世子在，莫阁在；世子亡，莫阁亦亡。玉阁主，虽然你我的婚约是儿时定下，但是我的心意不假。我愿与你共度生死。皇宫内戒备森严，莫阁众人很难在一时间全身而退。玉阁主，先帮我派一名衍生的莫阁中人，去一趟叶清然府。除了贤哥，所有人一律守在城外，随机应变。那你一定要多加小心。时辰到了。站住！请督官，没有皇命，不得入宫。阴阳卫奉旨入宫，守护周全，放行。景世子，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你在宫门外守着，荣景一旦现身，立马灭口。放心吧，我知道怎么做。你说什么？情势紧急，皇上召您即刻入宫。出发！在这儿守着，伺机行动。是。
们俩跟着我进去。贤哥，你在此处守着。是。走。风儿，风儿，大哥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你快走，这儿很危险。我来接你，我们一起走。果真是兄弟情深呐！景世子，许久未见，我等在此恭候多时了。看来今夜难以成眠的人颇多，吴公公也是其中一个。哼，若不是收网捕鱼，我何须在此啊？景世子，束手就擒吧，也好叫我等早回去歇息歇息。既不能善良，一战便是，何来这么多废话？那就不客气了。当年杀害慕容一家的人，就是你。什么？我只后悔当初没能斩草除根。这边。快跑！孩子，孩子，快走，快走！姨娘，走啊！姨娘，姨娘。可惜你是个无根之人，否则今日我定屠尽你三族，为我慕容家殉葬。主子，走。你快去通知秦都官，荣景已逃往东门方向。是。
父皇不是早就知道了？我不过是先下手为强。来人呐！父皇不用叫了。外面都是我的人，您只要肯传位于我，放我的母妃出宫，我会保全您的性命，让您颐养天年。可惜你机关算尽，也得不到朕的皇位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没有这个资格。我究竟哪里比不上其他的皇子啊？我付出的难道不够多吗？有哪个皇子能在边关戍守这么多年？你将我派到边疆，我九死一生，浴血奋战，为你守住边关太平。大大小小的战役，哪一场不是我拿命换回来的胜利？这么多年，甚至连进宫探望母妃的机会都不曾给我。如今父皇却说我不够资格。朕没你这个儿子，你根本就不配是朕的儿子。朕错了，朕早就应该送你和你母妃上路。什么？我母妃何在？你母妃死了。我不信！把母妃交出来，否则我今天血洗皇城！若是不信，你可以去看他的尸首啊！你竟然对母妃痛下杀手！她这一生过得还不够苦吗？这还不都是被你害的！这真是后悔。朕应该早日把你们都杀了，竟敢在朕的面前耀武扬威，还敢跟朕要皇位！朕永远都不可能把皇位给你这个孽子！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也是你的儿子，为什么？父皇，不说啥的，不说。殿下，殿下，有人来了。不是我杀的。殿下，有人来了，我们现在必须走。走啊！走啊！叶谦，叶谦，亲忍人呢？
清冉被父皇召进宫了。什么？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我入宫一趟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没事儿，你就在府上待着，哪儿都不要去。我先去看看。